那下一首歌，好，这首歌又回到了总的，对，回到了中学，回到了我们的感情世界。哎呀，接下来我们的吉他手李健，带来这首《爱情的梦》。爱情恰恰，爱情的恰恰。没有错，我刚好可以进行到最后一首啊。接下来再来我们第一个阶段的，接下来我们会有两个表演的、哦、那其实都是把我们的作品拿出来、分享给大家听。那么第一段跟第二段的歌其实是不太一样的、哦、大概最后第一这个阶段的最后一首歌，这首歌叫做 Angel。
唱完这首就让我们稍微休息一下。相信你会在我最
谢谢各位朋友们，我第一个阶段到这边先休息一下，然后待会我们还有第二个阶段的演出，那么谢谢，谢谢。好的，我们中场休息十分钟，大家可以利用中场时间呢，可以逛逛铁花村周边的慢市集，也可以到我们的许愿树许愿，那也可以到农夫市集询问我们的圣诞大餐。那我们十分钟后呢，会继续陪孩子乐团的下半场，谢谢大家。